Hello， 大家好，我是达呼。今天的影片呢，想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这1-2个月以来用到的化妆产品，然后都是一些我觉得 CP 值很高的东西，还有 Himi 他们新出的粉底液。那如果大家对今天的影片有兴趣的话呢，就继续看下去吧。防晒呢，用的是妮维雅的这条防晒。那这条防晒呢，我在之前的 Get Ready With Me 已经有跟大家分享过我的使用心得了。那我放在这边还是这边的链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我今天就少少的上一点点。我前几天去南投日月潭丽江，这条防晒它其实没有特别标榜说它防水，但是因为只是丽江，然后我也不觉得我会掉到水里，所以我就没有用特别防水的防晒，所以那一天早上我就是擦这条防晒，然后加蜜粉，我就去玩丽江了。但是呢，殊不知我是真就掉到水里去了，而且我大概在水中差不多可能有3到5分钟，因为我其实不是一个很怕水的人，我是会游泳的，然后我是从国小我妈就把我丢去游泳，还蛮喜欢从事一些水上的活动。所以掉进水里，我并不是很害怕或者是很担心，我只担心防晒会不会掉。但是那时候我被教练救上来，就是他拉着我的那个救生衣，把我从那个水里这样拉上板上。然后因为会有鼻涕什么的嘛，然后我就这样抹抹擦擦，然后我就发现我的防晒它是一点点都没有掉。但是我不能保证说，如果你们是去六福村啊、力宝，然后海边玩水的话，一直待在水里，它不会掉，因为它并没有标榜它防水嘛。但如果你是要去丽江啊、泛舟，不知道会不会有一个意外掉进水里的话，我觉得这条还蛮适合的。所以就是要谢谢日月潭，让我又发现了它的优点。这条我已经快用完了。那接下来呢，我想要用一个偏橘的遮瑕膏，稍微的遮一下我的黑眼圈。那用的是1028的遮瑕膏，我的色号是150自然色。这是盖一层的效果，用在我的黑眼圈上不会到太橘，我自己是还蛮喜欢的。然后它的质地，我觉得目前我用下来是也没有感觉到很干燥什么的。你们看一下，它的遮瑕力也还蛮高的。大家有玩过泛舟吗？我其实是去年暑假的时候去玩泛舟，我觉得超级无聊，而且我还在上面睡着了。我自己是很喜欢丽江，还蛮推荐，如果你是一大群朋友的话，真的可以去丽江，我觉得真的很好玩。虽然说我是跟我姐一起去，但是我还是觉得很好玩，可是我姐就觉得还好，因为其实我就是自己跟自己玩，我不会觉得无聊或者是很想要赶快上岸。有很想要赶快上岸，因为真的太想上厕所。比较可惜的是，我们没有看到日出，因为我们是报名最早的5点半就从我们的饭店出发，然后一直到他们要集合的地方，差不多是6点半才真的开始玩，因为他们有需要讲解啊、解说什么的。就比较可惜的是没有看到日出，因为那一天其实天气没有到很好，就早上的雾其实还蛮多的，这是比较可惜的地方。不过我自己是跟自己玩的还蛮开心的，是家人一起去玩的话也会很好玩。不过因为我妈会怕，所以我们就没有一起去了。遮瑕上完之后呢，我们来上底妆。底妆今天用到的是 Himi 的粉底液，清透柔光粉底液 ，SPF 50+，然后3颗星应该是 PA。然后它是物理性的防晒，所以应该也比较适合敏感肌用。它有添加洛梨油，我自己是还蛮期待这一款粉底液的。然后它的包装，想拿一下Solon的粉底液给你们看，是不是很像呢？我自己个人是觉得还挺像的。然后我想跟你们分享一下Solon的这一款粉底液，然后我的色号是最白的01号，它也有 SPF 50，然后3颗星，但是防晒力的话我就先不说了，因为我不太知道他们的防晒力怎么样。这款粉底液它的妆感是比较水润一点的，其实它的妆感我还蛮喜欢，然后它的遮瑕力差不多是5到6层，但是它的香味是一个花香味，我自己超级不能接受。我觉得可能要半个小时它的味道才会散掉，我自己真的很
很讨厌这个味道，这个味道会让我的头超痛。这款粉底液我很喜欢它的妆感，但是它的味道我真的是超级不能接受。我大概用了2、3次之后，我就再也没有碰过它了。大家如果会介意味道的话，可以先去柜上闻闻看。那如果你想要找一款比较水润的粉底液，然后又便宜的话，Solon这一款其实还蛮推荐的。如果你不在乎味道的话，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包装。它的包装是做完全雾面，然后连这个玻璃瓶身都是雾面的。然后这边有他们的 logo。这个包装其实还蛮漂亮的啦，只是感觉现在很多品牌的包装都做的还蛮类似的。有一个地方让我很喜欢的是它的这个盖子，它里面是有做，没有看到吗？他们有做这种设计，所以你在盖的时候是完全刚好符合的。我还蛮喜欢这种手感的。好，那我的色号是00，我们先上半脸看看。先是在手上看一下它的质地，哦，是会流动的。这样摸起来其实是还蛮水润的。它有出4个色号，但是其实4个色号的颜色都不是说到特别深，所以如果是健康肤色的人的话，可能就找不到适合自己的色号。我来闻闻看它有没有味道。它没有一个特别的香味。还不错，还不错。用的美妆蛋是这一颗，我有点忘记它的名字了，我再把它打在资讯栏或者是字卡。我自己是没有很喜欢这一颗不沾水的使用感受，因为它有点推不开我的粉底液，沾了水之后还蛮软，也很弹，粉底液也推得开。我现在上好半边脸了，我拉近给你们看一下它的妆感。它的妆感我觉得并没有到完全雾面，其实是有透一点点光泽的，然后它的遮瑕力没有到很高，因为我这些脸上的血丝它其实遮不太住，但是黑眼圈的部分其实还蛮明显的，有稍微被修饰，还有鼻头的部分，看这里是没有上妆，这边是有上妆。它是没有跟我的妆前保养或者是防晒打架，这样摸起来也不会黏。另外一边的话，我想要试试看用粉底刷上妆，用的是Solon的这支粉底刷。这支粉底刷我已经买了第2支了，因为我真的觉得它很好用，然后它其实没有很长，它还蛮方便可以带出门的。它的刷头虽然不大，但是它很密很紧，所以不会有什么粉痕。这支又超便宜，好像才100出头吧。我自己是很喜欢这一支粉底刷，上脸也不会有什么刺刺的感觉。粉底刷的话，我自己是用到2、3次，可能就会去洗了。因为如果用很多次然后没有洗的话，粉痕会比较明显。拉近给大家看一下，我觉得用刷子上出来的妆感比美妆蛋还要雾面一点，然后遮瑕度也比较高。能看到我的疤，我觉得基本上遮到6、7成。虽然说它挤在手上是会流动，然后你们看一下它的质地，感觉上很滋润的，但其实它上到脸上还蛮雾面的，然后遮瑕度大概6到7成。我用刷子上遮瑕度比较高，但是它也不会让我的脸看起来有面具感。我脸上目前也没有什么干纹、干燥或者是显颗粒的情况，完全不黏。可是感觉是会需要稍微定一下妆的，我觉得它表现还不错，但是我还想要再观察一下。我昨天才买，然后这是我第1次用，我不确定它带出去，妆感或者是遮瑕度会怎么样。但是以目前这样第1次使用感受，我自己是还蛮喜欢的。以它400块的价钱，我觉得 CP 值还蛮高的。我们就来定妆吧，用到的是 Etude House 的这一款蜜粉，然后它有10克，超级多。我把它里面的粉扑拿起来了，它的粉很细哦，你们有看到烟吗？上蜜粉的时候，尤其是这种
粉很细，然后也会很多的时候，眼睛要闭起来。因为我有一次就是在上蜜粉的时候，眼睛没有闭起来，然后超痛。这一款蜜粉它是不控油的，所以我也会把它拿来当成眼下的遮瑕定妆。我冬天都是用它来定妆，因为现在都戴口罩嘛，然后我自己就会觉得，如果没有定妆的话，是不是妆就很容易掉？定妆之后就完全雾面了。那今天要用到的眼影盘呢，是Solon的眼影盘。那其实我在之前他们这2盘出的时候，我是买了一个组合的，所以这样买下来一盘可能不到300块，反正真的超级便宜。那这2个色号呢，我自己是比较喜欢01号当代摩卡，他们最近好像有在推出新的色号。那我要先用这个米色。大范围打底好之后，我会用这个颜色，然后把它加深在双眼皮这边。因为这一盘眼影盘它很飞粉，所以我自己都是会先抖一抖，然后再用按压的方式，显色力很不错。然后它也是一盘很好晕染的眼影盘，又很便宜。我自己近1个月化妆出门，其实都是用它而已。这是我的新水壶。接下来呢，我想用这个橘色，稍微一点点的画在眼尾。你们看，它其实很显色，但它的缺点就是真的很容易飞粉。再来呢，我想要再沾这个颜色，加深在眼尾的地方。最后呢，我想要给大家看一下这一颗珠光色。那这颗珠光色呢，是我用到之后，我觉得让这一盘眼影盘 CP 值爆表的一颗眼影，它真的做得很漂亮。你们看，我轻轻一推哦，你们看我轻轻一抹，它就这么闪，这么漂亮。这颗真的非常厉害，不知道他们有没有出这一颗的单颗。我觉得这颗真的非常非常的美。我自己上这种珠光色，我都会拿很小很小，就很像铅笔的这种刷型。大家不用担心说它用刷子上不会有那么闪这么亮，没有，它一样很闪很亮很漂亮。你们看，然后再用手，你有看到吗？我刚刚上完睫毛膏了，用的是 Kate 的这个睫毛膏，它是一款很自然的睫毛膏，我自己很喜欢。眼妆好了之后呢，我们来上腮红，用的是这个，这是一个大陆的品牌，然后这一颗是我从我姐那边挖过来的，色号是805，给大家看一下。我觉得它很漂亮，它里面是有珠光的，所以它上在脸上会，打亮这边颗粒比较多的话，我不太建议你用这颗腮红。如果你不介意它是大陆的品牌的话，我觉得这个很可以买，因为它真的上在脸上会很漂亮。它很显色，但是它不会说一上脸就会哇失手。你们应该看得出来，脸上带有一点点光泽感。这个腮红，它整个包装也都做得非常可爱，但是它很厚，因为它里面还有一片镜子。但我觉得它这个设计很勾追，然后它又是做这种雾面，整体摸起来的手感也很舒服。那我今天就不修容了，我们直接进入唇彩的部分。这几个月呢，用到一个很喜欢的唇膏，就是它也是一个中国的品牌，它叫黑兔，我的色号是04号。你们看它的颜色是不是很漂亮？它的质地是完全泥的那种，就是很雾面的。我觉得它很厉害的地方就是它是很雾面的，然后又不会让你的嘴巴觉得干崩或者是显唇纹，都不会。上给你们看，真的太漂亮了这一支。
你们看这个颜色真的很漂亮，而且它很显皮肤白还有牙齿白，超级漂亮。这支唇膏是我这近几个月来每一次出门或者是我想要擦什么雾面唇膏，一定都是拿它，一点都不会显唇纹，它真的非常非常的厉害。我自己觉得它比 Raw M 的这个系列还要好用。它有一个还蛮大的缺点，就是它吃完饭会从中间开始掉色，但是因为我真的觉得它的颜色太漂亮，而且它的质地使用感受真的也很好，所以我自己擦这款唇膏吃饭前，我都会先用卫生纸稍微的抿掉一点，就是这个情况比较不会那么严重。真的很推荐，如果很喜欢雾面唇膏的人的话，一定要试试看黑兔的这个唇釉，非常的好用。我已经用好刘海回来了。最后呢，我想要跟大家补充一下这个唇膏，它这个唇膏的包装也是做全雾面的，然后拿起来的手感也还不错。但是它里面的这个地方，大家有看到吗？它快掉了。然后其实这一整圈都基本上都掉了，虽然说不会影响到什么使用感受，然后我自己也没有到很介意，但是怕有人介意，所以我还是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如果喜欢的话，也可以帮我点一个喜欢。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拜拜。